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带大家了解一下维修空调的工具。我们维修空调的时候啊，有一个合适的工具啊，会给我们维修的时候带来很大的方便。这个我们简单的讲一下啊，这个就是尖嘴钳，对吧？每个地方叫法不一样，这个也是必须的。还有各种改锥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改锥呢，是一个三角形的，有的空调啊，它上的螺丝啊是一个三角形的螺丝，所以啊，我们就要用到这把改锥。没有这把改锥啊，那个拆卸螺丝的时候是比较麻烦。还有这把改锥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把改锥很短，很短的一把改锥，对吧？大概也就8、9厘米吧，8、9厘米长。这把改锥啊，就是我们在拆卸空调，特别是室外机靠墙的那一面，就是室外机的背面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用到这把工具，因为有的地方那个长把的改锥是不好下手的。这把改锥呢，它是可以换头的，它一头是个一字，一头是个十字的嘛，可以倒换过来。就像拆空调室外机背后的螺丝啊，有的地方不太好下手，特别是维修室外机的时候啊，我们就需要用到这把改锥的嘛。还有这个最常用的长把的这个十字改锥，还有一字改锥。一字改锥一般是空调上很少有一字螺丝，一般是用来那个拆卸的时候用它来撬，懂吗？用它来撬一些东西啊，用到这个。还有这个老虎钳，还有我们用到的开启接止阀的这个工具啊，六角扳手，这个是一个4个的六角扳手，这个是一个5个的六角扳手。现在大多数空调就用这个就可以了。还有这个更大一些的，这个上面是6个的，标明6个的。还有其他的更大一些的，这是修到立柜式空调上的会用得着的。这个一般买来都是一套的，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六角扳手的使用方法。之前我们也看过的嘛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六角扳手，这是2通接止阀、3通接止阀的阀芯，我们将六角扳手啊放进这个阀芯里，通过那个顺时针就是关闭。现在这个接止阀已经在打开状态，稍微的再加一点劲，这个接止阀我们看到已经完全关闭了。你看上面的这个接止阀还是打开的状态，对吧？我们再把它关闭啊。然后大拇指稍微的使一点劲就完全关闭了。这样就又打开了，逆时针又打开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六角扳手的使用方法，很简单的嘛，我们就不做详细的介绍了。还有我们需要使用的这个割刀，那个站管器，这个是我们用来割铜管的一个割刀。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啊，找一块铜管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使用这个割刀。这是一根铜管，这铜管上是那个铜螺母，有的地方叫拉丝头。这是一段铜管，已经做好喇叭口了。我们用来割刀怎么割铜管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将这个铜管放到割刀这个位置，然后旋转这个手柄，
旋转割刀这个手柄，顺时针旋转，顺时针旋转，这个刀片已经把这个铜管完全卡住了。我们开始旋转这个割刀，旋转这个割刀，一边旋转一边那个旋转这个旋钮，就是一边割一边紧，一边紧，懂吗？一边割一边紧。割的时候不要着急，这个旋钮啊不要太使劲的嘛，不要太使劲，不然会把铜管给压瘪掉了，到时候割出来的铜管就不太好看了。一边割一边紧，现在这个铜管已经割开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铜管已经割开了，割开了。有些情况下我们还需要把这个铜管啊给打磨一下，用锉来打磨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割的是不是太漂亮了。有时候这个割到这个刀片啊，这个刀片可能长时间磨损啊，刀片不太锋利了，这个刀片也是可以更换的，在网上都能买到。一般情况下，一把割刀能用好多年，是不太容易损坏的嘛。我们现在再看一下，这个是过去很多人在用的一个夹板，用来夹铜管的，现在很少有人用这样的。我已经不用这样的那个夹板了。这个夹板啊有两件，因为这个铜管呢有公制和英制，就是肉眼看着差不多粗，但是实际它是粗细是有差别的，所以用到两种夹板。这个夹板啊，这是一种夹板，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。这是一根铜管，我们用夹板把它夹住，对吧？我们找到和它差不多粗的，看这个差不多粗，对吧？这个有太粗了，把它铜管放在里面，然后夹住，对吧？然后有那个张管器，对吧？大家看清楚吗？张管器，我们张管器这么放，然后把这个张管器旋转一下，把这个完全卡住，然后开始把这个张管器的这个顶头对准喇叭口，对准这个铜管的管口，开始顺时针旋转这个张管器的手柄，开始旋转。我们现在看到已经可以完全的进去了，因为这个张管器和这个夹板不太配套，我们用另外一套张管器给大家演示一下。这个就是我用过的一个张管器，非常的好用，一个夹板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夹板啊，这个是夹板的这个旋转手柄，通过这个旋转啊，可以改变这个夹板的这个地方的口径，懂吧？根据不同铜管的粗细啊，我们来做一个调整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现在它的口变小了，在逆时针旋转，它的口又变大了。我们把铜管放在里面，然后旋转这个张管器的手柄，看到铜管已经完全夹住了。因为我们做喇叭口的时候啊，这个铜管不需要留这么长，是不需要留这么长的，大概就这么长就可以了，懂吗？我们开始把这个铜管固定紧了，然后我们开始把夹板，把这个张管器和夹板固定在一起。这个大家在有时间的情况下，找个工具锻炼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已经开始完全的固定住了。这个顶头啊，一定要对准这个喇叭口，张管器的顶头一定要完全和这个垂直，和这个铜管垂直，然后开始旋转这个张管器的手柄，旋转，一只手指头旋转到已经转不动为止啊，开始再让它紧一些，再开始旋转，
再开始旋转。这个根据经验啊，或者自己锻炼一下，看喇叭口做的多大。现在差不多了，我们把这个掌管器松开，把这个掌管器松开，可以看到这个通管的管口已经变成喇叭形状了，已经变成喇叭形状了。我这个做的略微有点小啊，就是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个需要自己熟能生巧的，需要自己锻炼一下。把这个旋钮松开，手柄松开。这个喇叭口基本上就做好了，也不要做的太大，做的太大，回头这个铜锣母已经套不上去了。我们把这个空调蒸发器拿过来，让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空调蒸发器的一个接头，一般的接的时候啊，这个喇叭口是完全盖住这个接头凸起的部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铜管是比较细，和这个接头是不配套的，配套的它会大一些，完全盖住这个接头。对好了，然后开始就可以拧这个炉母了，因为这个炉母小，要大的就可以拧上去了，懂吗？这是一个站管器和割刀的使用方法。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这个工具，这个工具是一个数字显示的一个温度表。我们把它打开，每个温度表使用的方法不一样，这个很简单。我们长按一下这个开关，现在可以看到已经有温度显示了，16度，16度，这个屋子的温度就是16度。这是它的探头，我们可以靠近被测物体。打比方说，我们现在测一下人的体温啊，我用手指头捏住，就可以看到它的温度上升了。这个电量不太足了啊，正常情况下它温度会上升的。我们这个温度表的现在电量不太足了。我们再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万用表的使用方法。这是我用过的一款万用表。这款万用表啊，和别的万用表不同啊，它有一个钳形爪。这个钳形爪可以用来检测电流。检测电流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把钳形爪打开，把带电的导线放在这个钳形爪里面，我们就可以检测出来这个电流是不是正常的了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检测这个电流。我们还是利用一下这个空调的室外机。这是一个空调室外机的接线的部分。假如这个空调正在正常运转，对吧？已经通电了，室外机也开始转了，那我们需要检测一下它的这个电流。室外机的这个电流啊，主要的电流来自于这个空调的压缩机。这个压缩机，那我们首先要找到这个室外机哪一颗是压缩机的线，从空调连接线过来啊，空调室内的连接线过来的接线连接。就可以看到它的温度上升了。
这个电量不太足了啊。正常情况下，它温度会上升的。我们这个温度表的现在电量不太足了。我们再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万用表的使用方法。这是我用过的一款万用表。这款万用表啊，和别的万用表不同啊，它有一个铅芯爪。这个铅芯爪可以用来检测电流。检测电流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把铅芯爪打开，把带电的导线放在这个铅芯爪里面，我们就可以检测出来这个电流是不是正常的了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检测这个电流。我们还是利用一下这个空调的室外机。这是一个空调室外机的接线的部分。假如这个空调正在正常运转，对吧？已经通电了，室外机也开始转了，那我们需要检测一下它的这个电流。室外机的这个电流啊，主要的电流来自于这个空调的压缩机。这个压缩机，那我们首先要找到这个室外机哪一颗是压缩机的线。从空调连接线过来啊，空调室内的连接线过来的接线连接线这一根是压缩机的线，对应的上面这一根黑色的线，这个也是压缩机的线，这是因为这个上下是导通的。我们将铅型电流表加在下面，加其中的一颗线就可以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检测它的电流了。因为现在这空调还没有运转，所以它是没有读数的。假如这个空调运转的时候啊，就会有一个读数的嘛。电流档我们需要这个提前设置好，提前调好电流档。这款万用表的电流档在这儿有2个档，一个小档，一个大档。小档是那个2安到20安，大档是200安到400安。我们可以将这个档位开关调在这个电流档上。一般空调壁挂式空调，它电流比较小，我们就放在这个2到20安就可以了，放在这上面。现在是显示屏显示电流，对吧？那个没有显示的，只是一个符号。我们就也可以接在这个上面啊，接在这个接线座的上面来测压缩机的电流。可以这么测，只测其中一颗线，然后啊不要手拿着，直接把万用表悬挂在那，再让万用表固定住，不要让它晃动，它就会显示这个压缩机的一个电流了。这个压缩机电流正常应该是多少？可以通过经验判断，也可以参考这个室外机的这个名牌上标注的电流。室外机的名牌上都会有一个电流的标注。这个万用表功能很多，可以测电压、电流，可以测电阻，还可以测通断、分明通断。我们现在找到一根导线，给大家简单的讲一下啊。这个导线是我从空调里拆下来的一根线，它有这么长，一根棕色的线，空调里拆下来的。我们现在量一下这个线是不是好的。我们遇到过这个空调维修空调的时候，遇到这个线从外观上看是好的，外皮没有破损，都是好的，但是线从内部断开了，你肉眼判断是很容易判断错误的，给你造成一个误判。我们将万用表放在电阻档上，档位开关设置在电阻档，就是欧姆档，设置在欧姆档上。我们开始检测一下这个导线的两端。
将表笔放在其中一个这个导线的一端，另外一个表笔放在另外一端，不太便于测量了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万用表有显示不到1欧姆，可以看出来这个导线是通的。我们还有一个相对方便的方法，将这个万用表啊档位设置在分明机档，就这个档分明机档，我们测量一下。这分明机档啊，是我这个万用表是要这么设置的，它会有一个这个的符号，有一个这样的符号。这是我的一块万用表，这是尤里德牌的一个万用表，将两个表笔啊靠在一起，就证明啊这个设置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测量一下啊，这样测量大家更直观一些啊。这两个导线对吧？就是电线两端，我们测量一下是不是通端的。将表笔分别接触导线的两端。这个证明这个导线是正常的。关于电压的测量啊，之前我们已经和大家说过了，就不用再说了。现在我们再测量一下电阻，对吧？测量一下电阻，我们找一个什么给大家测量呢？找个变压器吧，对吧？变压器它是有组织的。我们现在测量一下，我们换一块万用表，这个便于拍摄。这一款万用表之前大家见过，还是将档位放在欧姆档上，用来测量电阻。这是那个变压器。我们将表笔分别接触这个变压器的输入端两颗电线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所测的阻值是367欧姆，367欧姆，这是用来测量电阻的一个方法。这个工具大家可能不会太常用，这是一个拉马，这是用来干什么用的？让我们维修这个电机，空调有内机的电机，有外机的电机，要更换轴承的时候，更换这个轴承，就是更换这个轴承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是很紧的。假如没有一个合适的工具，我们是很难把它拆下来的。要是武力拆卸，我们上新的轴承的时候也很容易上坏，我们就需要借助这个工具。这个工具啊，它中间的这根杆啊，顶在这个轴承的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拉马的两端卡在这个轴承上，就通过这个手柄旋转就可以把这个轴承拆下来。这个很简单。我们现在再让大家了解一下这个工具，这是一个弗里昂的灌瓶，对吗？弗里昂盛放制冷剂的一个罐子，对吗？用来盛放制冷剂的，对吗？根据需要，我们可以存放12、22，对吗？这个制冷剂罐也很多年了，对吗？用来存放制冷剂，对吗？
这个是我们检测空调系统压力和加注制冷剂时候用到的一个工具，这个就是加液管或者叫冲佛管，用来冲佛。这根管啊，用了很多年了，现在基本上已经报废了。这个是透明的，懂吗？这种管啊，不太好用，一般的话很容易那个爆掉，很容易管子坏掉。一般这种管不建议大家使用的嘛。现在最常用的是这种管，因为它的管壁比较厚，比较耐高压。我们在测量系统高压的时候，特别是制热压力比较高的时候，我们用这种管还是比较实用的，对吗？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管子里面有这个橡胶的一个垫子，起到一个密封的作用。我们拆开让大家看一下啊。这个垫子是这样的，就这样的，懂吗？这个垫子啊，在我们夏季维修空调的时候啊，我们会经常用到，可以自己也多配备一些，很便宜的嘛，很便宜，多配备一些，大概也就1毛钱一个吧。还有我们这个加佛的这个管子里面还会有一个这个顶针，是吗？我们看一下这个那个管子，加液管。加液管都是2根，对吗？因为一头是接在这个制冷剂钢瓶上，一头是接在这个空调上的。这是接在这个空调加液管上的。可以看到，在这个管子这个末端管口这个地方有一个顶针，这个顶针是用来顶开空调加液口的一个顶针。在空调加液口里面有个顶针，把它顶开就可以冲出制冷剂了。这个是我们用的压力表，我们已经把加液管拆开了。这个压力表啊，它的一端接在这个空调上，接一根管，接一根加液管，加液管另外一端接在空调上，然后另外一端呢接在制冷剂钢瓶上的一根管。这个是它的开启阀门，开启开关，通过这个逆时针打开，顺时针关闭，达到它的一个需要的嘛。这个是压力表，可以看到这个压力表，我们靠近看一下啊，这上面有它的刻度，有很多刻度，对吗？我们这款万用表啊，我们检测压力的时候只需要看这个外面红色的一圈的刻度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表已经回零了，我们测量这个表微微的有一点点不回零啊，用时间长了。我们测量空调的时候，在夏季的时候达到这个5，对吧？达到5公斤就可以了，这就是它的一个压力。我们再让大家也看一个工具，这个工具呢，有很少人用到，但是非常的实用，就是这个。这是一个检漏仪，用来检测制冷系统是不是有制冷剂泄漏的。我们打开让大家看一下，它的包装还有一个兜子，对吗？这是它的一个外观的样子，大家看一下，是这样的，对吗？是这样的，这是它的一个开关，也是可以调节，也是灵敏度的开关，也是一个电源的开关。在这个地方是它的电池盒，放4节7号电池，4节7号电池。这个地方是它的一个蜂鸣器，也是个喇叭，在它发生泄漏的时候，它会报警，这个地方会响。这个地方是它一个指示灯，这是它的一个探头。我们现在拿个制冷剂钢瓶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检测啊。
是这个制冷机钢瓶，对吧？我们现在把这个制冷机钢瓶的这个开启阀打开一点点，大家听到吗？这个地方已经有制冷机出来了，很小，我开的很小很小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点漏仪电源开关打开，开一丁点，它有断断续续的响声了。我们将点漏仪的探头靠近这个有可能漏的地方，是吧？我们这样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可以看到，它现在开始已经报警了，并且这个红灯开始常亮了，红灯开始常亮了。然后这个地方的分明器开始响，这个红灯开始常亮，就证明这个制冷机钢瓶这个地方是泄漏的。假如我们把制冷机钢瓶关掉，我们再靠近，它是不响了，它是不响了，还没有完全关闭，再关紧一点。它的灵敏度还是很高的，灵敏度非常的高，灵敏度非常的高。这个大概就100多块钱，这个我建议大家是备一个，也方便携带，特别是你检测制冷系统泄漏的时候啊，非常的方便。我们维修空调啊，还有这个扳手还没有和大家说呢，对吧？我的工具是非常全的嘛，各种的工具，就是有的地方说法不知道叫什么，我叫眼镜扳手的嘛，眼镜扳手，对吗？可以方便的拆卸空调的螺丝，对吗？还有这个14、17的一个开口扳手。这也是一个小号的眼镜扳手，懂吗？这是一个小的开口扳手。用这个开口扳手可以方便的拆卸压缩机顶部的这个接线杆，在压缩机顶部小的螺丝。这还有一个非常小的一个，跟手掌一样大的，对吧？还没有手掌大的一个小的活动扳手，非常小的螺丝。这个的那个地方不太好下手，空间比较小的情况下，用这个可以方便拆螺丝。我们比较常用的是这2个大扳手，拆卸空调连接管的时候是这个12号的扳手，懂吗？这个是比较常见的，懂吗？300的，这个扳手也是非常常见的。还有这个我也预备了，这是个卡尺，我们可以测量这个。比如说我们在更换空调室内电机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用来检测它这个轴承的直径。比如说这个，它有多粗，我们可以卡住，就知道它是多粗的了。要用合尺是不好测量的，可以用这个，对吧？比如说铜管的管口有多粗。铜管，对吧？这个铜管比较细，因为管口太小，我们可以把这一端放在里面，就可以测量这个管子有多粗，也可以从外面测量它的外径，也可以测量它的内径。用这个卡尺也是非常方便的，对吗？其实做这行啊，工具也是要配备齐的，不能够多省钱。你有合适的工具啊，比较齐备的工具，维修起来特别的方便。我有很多工具还没有和大家展示呢，对吗？